遣怀，杜牧。落魄江南在酒行，楚腰纤细掌中轻。十年一觉扬州梦，赢得青楼薄幸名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想当年我曾在江南落拓不羁的野游，酗酒放纵，专爱那纤细的腰身能在掌中起舞，婀娜轻盈。扬州十年的纵情声色好像一场梦，到头来只落得青楼楚馆内一个薄幸的声名。再读一遍，遣怀。落魄江南在酒行，楚腰纤细掌中轻。十年一觉扬州梦，赢得青楼薄幸名。